早上好，家人们，我是小彤，这是我的张副总。然后现在是早上的7点钟，然后你看这边这个车友们已经都走光了，然后但是这边这个雾还是比较大，温度还可以。然后我们现在也要收拾好我们的衣服，准备出发啦。昨天一路上也没有碰到加尿素的，尿素也告急了。然后在这个服务区里面，这边有一个加注尿素的，然后等前面这个卡有加注完之后，然后我们再加点尿素进去。哇，这个尿素2.6块哎，这个散装的机器比较贵是吧？我搁上面加了45公斤的，2.6块1公斤，好贵啊！天哪，人家这个车拉的真多呀！哎呀，拉这个满满登登的，牛逼！还真是不能晚上洗衣服，晚上洗衣服干不了，烦死了，晒。这边这个太阳真的是一如既往的热呀，太热了。我们现在到达这个临川服务区，然后也提醒我们休息了，所以说我们先去里面先吃点饭，休息一下。哇，看人这服务区里边，真高档哎！高档的我有点真的是吃不起，真的是吃不起。看一看有没有便宜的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午餐自选餐，35块钱，但是吃了2个菜，然后我哥吃2个馒头，我吃1个米饭，是吧？你今天那个受苦了哈，没有肉吃，因为肉太贵了。我们今天先吃点素菜吧。现在是下午的1点半了，然后这个温度还是特别的热。不要说我乱花钱了，因为太热了，我买了一块雪糕，花了3块钱。说起来呀，秋老师，过个这种大桥得多少钱啊？高速费是不是就得贵了？刚刚还晴空万里，这会儿就大雨来袭了，然后风也呼呼的。我们的4伞已经打开了，因为这个能见度也比较低了，这个路上要小心一点，注意安全。这一路上就出现这个标志，然后你看啊，对，后桥刹车，它就是一刹车就响，咯咯咯咯咯的，然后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。要不然就是穿，应该不是骗的，应该骗不对于我们，应该是。那你先去看看去，这个服务区里边也没有修车的，而且前面外边还下着雨呢。你往里点，咱雨下雨怎么办？看看都湿了不？等先看看有没有刹车片，要有刹标识，应该有刹车片，应该没问题吧？这边没个修车的。这不是这样车都在刹不住了耶。那没啥事，先跑了啥？我们先走着。先走着吧。那走着到时候再说吧。这天黑下雨也没法弄。对，它外边主要下雨，雨下下来还不小。没法弄，再说这也没服务区，你看到问题你也没法弄了，也没修车了。主要是刚才给那个动气的那个老师打电话了，他说了应该是没多大问题，是吧？问题没多大。行，那我们先走着吧，因为现在才6点。前方出现交通事故了，出现大堵车了。我们到齐家湾服务区啦，现在是晚上的9点半了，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齐家湾服务区，然后今天晚上就在这里休息一晚吧，因为车上然后有那个故障，所以说也不敢往前走了。正好它这个服务区里面有一个汽修站，然后等一下明天一早让人家给看一下。我们明天再见吧，拜拜。